已经升格当人妻的就是徐若瑄，已经6年没有发片了。最近呢发了新专辑，为了拍这个 MV 啊，徐若瑄可真的是花了很多时间打造了蓝色冰雪妆，带您看看。 妩媚眼神搭配性感首饰，耶诞节前夕推出新歌，徐若瑄画上蓝色冰雪妆，从脸到手臂全身洒满了蓝色的亮粉。MV 拍摄过程中还把自己幻想成是《冰雪女王》唱起主题曲。Let it go, let it go, let it go， 的意思就是回忆。 其实这身造型可不简单，必须先在身上涂满婴儿油，再将亮粉撒上去。不仅上妆麻烦，卸妆的时候可是又要费一番功夫。你们想早点收工就挤体吧。好了，OK。开始了。还好我没有体毛，不然不会滑，不会啦。几个工作人员围着徐若瑄拿胶带把亮粉粘起来，看起来相当费工。 暌违6年推出新作品，只能说为了新专辑才升格成人妻的徐若瑄，这次真的豁出去了。记者张硕台北报道。你的身体。